冲你的右手，好，右手伸出来，摸摸自己的脑袋，要说什么？这是冲你的脑袋。来，我们要再练习一次啊、哦！摸摸自己的脑袋，说这是有钱人的，这是有钱人的脑袋，这是有钱人的脑袋。好，再摸一次，这是有钱人的脑袋。好，再摸一次，这是有钱人的脑袋。一句话讲七次才会变成观念啊，就是你要做二十一次才会形成习惯。所以你今天来第四位哈，我希望你能够学会一个好的习惯，就是从明天开始，连早上要刷牙前照照镜子，要记得伸出右手摸摸自己的头，说什么？就是有钱人的脑袋。你一定要每天早上在出门前要摸七次，说什么？这是有钱人的脑袋。好了，再伸出双手一起摸，说这是有钱人的脑袋。好，最后一次再来，有钱人的脑袋。你要先相信自己啊、哦，相信就会看见，看见就会实现的。如果你都不相信自己的脑袋，你们装很多很棒的知识哦，那大概就会很多垃圾资讯到你的脑袋里面来。好，我是嘉琪哈、哦，我在从事教育训练的工作。哦，那今天很高兴看到我们吉士会从一个比较温热的地下室呢，换到一个 view 很大的，蛮好的，因为。上礼拜那个会长打电话给我说，看到我在台上哈、哦、讲课，会讲个满身汗，他就觉得很舍不得，所以今天我当心呗哈。我们大家一起跟会长说干杯好不好？来，干杯喽！干杯喽！好，那我再做个预告哈、哦，下礼拜天是我的课，在这里，跟大家谈一谈你在工作上如何跟你的上司、跟你的部署做最有效率的沟通。那通常我讲课你不太会睡着嘛，因为我不会真让你坐在那边听课，我会带你做一些活动。上礼拜你有来过那个教会那个场地，知道我们下礼拜活动，我还蛮开心的。对。OK， 那我想其实这就是一个很棒的团队，也是一个很棒的场所。现在在社会在工作之余哈，如果可以拨出一些时间，每个礼拜来让自己充充电，我觉得 maybe 是认识朋友也好，来让自己多一些新的idea 或多一些想法都 OK， 哦，反正就是不要让自己停在原地，不要让自己只晚上的七点到十一点这时间是让自己停在那个电视机前面看那个垃圾连续剧，看一些连续剧哦，连续剧已经不好了，不过大脑跟电脑，我们人的大脑是跟电脑是一样的，基本上只要有任何资讯进来，它都要做处理，所以你给它越多的垃圾资讯，它就要处理掉越多的什么？这些资讯，对不对？好，所以再伸出双手，摸摸自己的大脑，说：这是脑袋。你可以忘记我刚讲的每一件事情，可是你一定要记得，从明天开始，每天早起来要摸脑袋，说什么？这是有钱人的脑袋。掌声，掌声哦！